不放一滴水，把猪肉放在醋里面，做法非常简单，关键是特别的香，特别的好吃。五花肉切成方块，冷水下锅，放防酒出水捞出备用。砂锅里放葱姜，倒入出好水的五花肉，调味调色只需要两块老冰糖，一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二两的黄酒和没过食材的香醋，盖上盖子大火煮15分钟，改小火炖50分钟，一道好吃不腻的醋烧肉就好了。你要是学会了，这就是你深藏不露的拿手菜。